你知道躲？快过来看，他不会走样了。我去医院看看去，看着好像是皮外伤。他这应该就是吓着了，回去注点液，别让他再受刺激了，别让他再受刺激了。回家后咋的了呀？这一天天一惊一乍。你不要过来啊！救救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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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